悬念。天记住我如愿，剪下善恶离线，鬼魅魑魅魍魉，看我真要出没，心中有真火，从来没怕过。我一剑平世间，邪恶落山一边，敢出手时就别怪我锋芒毕现。我一剑平世间，正义从来不缺，无来无知看谁敢作乱这人间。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，我一招又一式就劈开这混沌。来者是何人？在这浪几分，就容我替天行道，邪不胜正。没魑魅魍魉，看我真要出没，心中有真火，从来没怕过。我一剑平世间，邪恶落山一边，敢出手时就别怪我锋芒毕现。我一剑平世间，正义从来不缺，无来无知看谁敢作乱这人间。敢出手时就别怪我锋芒毕现。无来无知看谁敢作乱这人间。喂，你要干嘛？喂，停啊！停啊！这一次啊，真的是亏大了。你亏什么啦？你知道在这里的1个小时需要花多少钱吗？我平时都不做这些运动的，现在又要花钱受苦受难，不亏才怪啊！同学，你知道什么叫牺牲吗？我为什么要牺牲？为了世界和平，啊？为了人间正义，哈？为了善良战胜邪恶。接下来，泰拳课程1小时。哎呀！午餐后，中国剑法1小时。再来巴西柔术1小时。Stop！ 我为什么要这么辛苦啊？我只是一个普通又平凡的小女子，我平时只喜欢看剧、打游戏，还有吃东西。为什么要找我当什么代驾女孩，做那些不是人做的事？整天带着一把玩具剑到处走，像个疯子一样自言自语啊，跟空气大战。现在好了，突然出现一个什么油炸鬼，我还要自掏腰包训练这个训练那个。今天是我的 off day 啊，还不让我休息。好啊，那我们今天休息，训练不急于一时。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。不行，那你想要怎么样？我现在肚子很饿，现在马上立刻我要吃东西。好，现在马上立刻我们去吃东西。嗯，小姐，我要一份鸡肉汉堡套餐。好的，6块半。 6块半。喂，6块半啊！喂，你不要玩啦，我真的没有带钱。小姐，啊，等一下。喂，你用证券吗？啊？你用证券吗？这个可以用吗？可以啊。记得啊，只此一次，下不为例。你以为我真的这么贪小便宜啊？我是真的忘了带钱，我的手机也真的没电。我们吃完去看电影，看电影也可以用证券吧？我都说了下不为例。小气鬼。
电影有什么好看的？现实生活不是更精彩吗？今天是我的休假日，休假日不要面对现实。人为什么要休假？你没有休假过吗？没有啊，我一天24小时，一年365天，全年无休。我这么过已经有688天。你不累啊？累，累这个字是你们人类发明，我没什么感觉。做贱真的很可怜。做人更可怜吧？也对，做人不止可怜呐，还很麻烦。要吃饭，要上厕所，要睡觉，要读书，要学习，要做工，要谈恋爱，要失恋，要生孩子，要病，要老，要死了。我光听你说都觉得烦了。照这么说，烟消云散，从此消失在这个宇宙间，也不是一件坏事。你的意思是你除掉恶鬼，是在帮他们解脱？难道不是吗？当然不是啊！真正的解脱，不是要烟消云散，而是要不断的修炼，最终修成正果，从此不再受轮回六道之苦。就像你已经经过6年的小学、4年的中学、2年的高中、4年的大学之后，终于戴上方帽子，功德圆满。我明白了。那些还没有修成正果，就提早出局的人，永远也享受不到毕业的快乐，还有满足。哎呀，你这个理解能力怎么功德圆满啊？大概是这个意思吧。哎，那你告诉我，我现在已经修炼到什么阶段了？你？我什么时候可以大学毕业？看不到，大概遥遥无期吧。那我现在是第几世啊？我的前世是什么身份？你希望你是什么身份？公主吧。哎，不要！公主啊，整天被关在皇宫里，还要被逼吃盒饭什么的，多没意思啊。明星，大明星，又很红的那种。我真的不想让你的美梦破灭。怎么说，你也是我拍档吧？你是？啊，行了，你不用说了，你说了我也不信。什么前世啊、今生，都是骗人的把戏。你的决定是对的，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知也。所以我的前世到底是什么？啊？走。啊？出现了。我的前世出现了。5天鬼子，走。哎，我还没吃完吧？喂。去看谁敢作乱这人间，去看谁敢作乱这人间。等一下。我提醒你啊，这5天鬼子比那拿药包要厉害100倍。我知道。你不要漫不经心。我警告你，这是生死攸关的事。你一进入那空间，也就是你们说的刺的空间，你就会被他所伤，甚至所杀。我还不想要死啊！我大叔的心愿都还没有实现，你不要罩着我啊！我肯定会罩着你的，只要我顾得了我自己。你的意思是，如果自顾不暇，你就自己顾自己喽。快点啊，走喽！喂，小心！怎么了？他在干嘛？寻找猎物。那些石云低的人，没错。像上一次我被安迪联系盯上，人为什么会石云低啊？人的情绪就像潮水一样，有起有落。人在不如意时，是不是会心烦意乱，会分心，会不专注？那邪恶的力量就有机可乘了。太过分了！人家的情绪不好，心烦意乱已经够惨了，那些邪魔歪道还要再加一脚。他们就像病毒一样，在你健康的时候奈你不何，等到你生病了，免疫力弱了，就趁机要你的命。那你看得出谁是他的猎物吗？出现了，在哪里？那个送餐员，大热天的还踩着脚踏车到处送餐，真的很不容易。全身都罩着负能量，怪不得会变成5天的目标。他怎么了？人到中年刚刚失业，老婆闹着要离婚，
孩子一个自闭，一个过动，老妈要动手术，医药费还没着落，房贷已经欠了3个月，大耳窿要来烧我了，哇，全身都罩着负能量。即使那么艰难，他还是咬紧牙根的要坚持下去，不是吗？她在表演武术吗？不是，她就是那个带剑女孩，我有看过她的视频。哦，原来她是在拍视频。她那个带剑女孩的视频号好像还蛮多粉丝的哦。该怎么办？他的功力增强太多了，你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英雄不吃眼前亏，虽然你还说不上是什么英雄，但是不是英雄也不能吃眼前亏。我都快被砍死了，你还这么啰嗦？我这不是要说了吗？你怎么那么没耐性啊？说36计，走为上计。我说走啊！我不走。你打不过他的。你没有其他的绝招吗？我当然有啊，可是也要看你有没有这个能耐。你连胖哥人都叫苦连天，我叫你去练泰拳、中国剑法，你还说要休假。我再有绝招也无用武之地，因为你根本做不到。你怎么知道我做不到？好啊，那就试试看吧。360度后空翻，连环双腿踢。哎呦，别逞强了，这武田可是杀人不眨眼的魔头啊！他在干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肯定不妙。快走！是你。谢谢你救了我。别发呆了，快把我拔出来！快走！行了行了，那个女人是谁呀？喂，你不是剑吗？你怎么也长成这样啊？做个样子吧，你都快断气了，我怎么可能还一派轻松？你没事吧？啊，我没事了。喂，你还没回答我啊？你不是已经知道答案了吗？她也是带剑女孩。应该在前面加上黑话。黑化带剑女孩。嗯，你是正派，他是邪派，他那把是黑剑。就是你所说的邪恶的剑。哇哦 ，excellent， 没错，黑剑专对付留在人间救苦救难、辅助众生的精灵，也就是你们所谓的菩萨、天使、正能量。可是他刚才也救过我啊。他哪是救你，他在羞辱你。羞辱我？呀，他要让你知道，他能救你，他也能杀你。你跟他是不同一个 level 的啊，你连跟他说话的资格都没有。哦，怪不得我跟他说话的时候，他一脸冷漠，连应都不应我。 Of course，因为在他眼中，
你不算是个角色。怎么可能？我即使不是主角，好歹也是个配角嘛。在他眼里，你连一个 Calefan 都不如啊！我怎么觉得我怎么了？你好像在挑拨离间？我挑拨离间，哈哈，哪有啊？我顶多是要刺激你一下。你还嫌我不够刺激啊？我刚才差一点连命都丢了。我要刺激一下你的战斗力嘛。无聊。那个黑化带剑女孩为什么会突然出现？因为我也看得出她的目标很明显是你。结果呢？被我啄了皮开肉绽。那个女人到底是谁啊？为什么她会拥有黑剑？而且黑剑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说来话长。那你就长话短说啊。好。你快说啊！说完了。你急着说。你不是叫我长话短说吗？就是说完了。你让我听你讲什么？我这不是想让你轻松吗？刚才可是生死大战呢，我担心你还在惊吓之中。在你眼中，我真的这么没用吗？你有用，我现在说行了吧？话说，很久很久以前，江湖上出现2把剑，一把黑剑，一把红剑。红剑就是本人，不，本剑。红剑跟黑剑是一体两面，我是正，他是邪，我们的存在就是一种平衡。从我们出现的那一天开始，就有势不两立。时光如流水，一天又一天，一年复一年，转眼几百年过去了。在2次世界大战中，这2把剑落到了简边高僧手上。高僧法力无边，智慧过人，将黑剑封锁起来，不让他肆虐人间。红剑则继续斩妖除魔，替天行道。高僧有2位徒弟，2人相差20岁。大徒弟叫周德坤，他是个孤儿，从小跟随高僧修法，因为修行不得法，走火入魔。高僧不忍杀他，只挑断他的手筋，让他终身无法使剑。周德坤假装忏悔，盗走黑剑，并在多年后回来逼高僧交出红剑。高僧不从，被周德坤所杀。高僧临终前把红剑交给小徒弟苏殿空，他就是安哥够力。当时他比你现在还小。那夺走你的就是连师傅都杀的周德坤。他不止杀师傅，还杀同门师弟。他杀了安哥顾力，8九不离10吧。这个周德坤简直就是魔头。只看谁敢作乱这人间。给我看看。你太大意了。红黑2剑存在在这个世界上，这时间久到你我都无法想象。他们不是普通的剑，是具天地之气的精灵。你以为这么容易就能得到手吗？我是大意了，我没想到那把剑会自行抵抗。剑有剑主，而且是他选择主人，不是主人选他。他只认一个主人，外人要得到他，驾驭他，困难重重。那个田娜娜的功力如何？普通得很，差一点就死在武田少佐的手上。武田，那个凶悍成性的日本军官。是。武田这个家伙，不但凶悍，还很狡诈。我们有用得着他的地方。收复他。知道，干爹。
你救了田娜娜，是为什么？你不忍心杀她吗？不是？我觉得留着他还有用处。你不知道自古正邪不两立吗？我查了他的底细，他是周杰食品厂的职员。周杰好像挺喜欢他的，最近还擢升他做经理。是吗？那个周德坤夺走你做什么啊？干坏事啊！他要打破正邪的平衡。如果正气被邪气所压，邪门歪道猖獗，负能量暴涨，到时会发生什么事？会有一场比官病更严重的瘟疫，一场惨绝人寰的战争，一场严重的人类浩劫。不行，你绝对不可以落在周德坤的手里。我这一次能攻其不备，灼伤那黑化代剑女孩的手，下回她有所准备，能不能摆脱她就很难说了。都怪我，我打不赢他。你怎么那么没志气啊？你不是在苦练吗？我临时抱佛脚啊，有用吗？那要看你怎么暴露。什么意思啊？就很像面粉，一种面粉可以做很多种面，你有意大利面，你有快熟面等等等，但煮面的时间就不一样。煮意大利面需要15分钟，煮快熟面只需要3分钟。你的意思是我可以像煮快熟面一样，快速的学到本领？你不担心他会成为你的对手吗？不可能，他太弱了。不要轻视剑选之人，剑选之人必有他的特质。普通人办不到的事，在剑灵的帮助下就能办得到。这一次你看不起他，下次你就会吃他的亏。我知道了，干爹。我现在就去解决他。不，你的身份已经暴露了。况且你还受了伤，怎么用剑？我有办法。不行。既然周杰喜欢他，或许像你所说的，有用得着他的地方，那就先留着吧。喂，哎，喂，啊你为什么不回答我？回答什么？我能不能像煮快熟面一样，快速的学到本领？是能即学即用，但也很快就忘记了。就像快熟面能填饱肚子，但没什么营养。有多快？该不会一觉醒来就忘记了吧？还没睡就忘了。啊，那就拉面吧，反正我也挺喜欢吃拉面的。拉面可以啊，但是拉面辛苦一点。辛苦一点还可以，不要辛苦的要死就可以了。你还真现实。走吧，去哪里？练泰拳啊。有志气是好的，但是你身上有伤。没事了，走。转，打，拼，说，拼，来继续。好了，休息一下，什么意大利面、拉面、快熟面啊？再跟我说话。哦，不是，我在讲电话。啊，干脆说我对爸爸啦，再练个10年啊，还是会被人打得像狗地巴达一样的。好了，你耐心一点啊，我帮你找出一个咒语，找到咒语，一切就搞定了。什么咒语？像 Harry Potter 一样的咒语啊？是的，这几百年来，我念过的咒语有超过几万多条。你给我一点时间啊！哦，找到了，你记好了。
拉面，我要吃拉面。拉面，我要吃拉面。这就是你找到的咒语？是。你是觉得我是笨蛋，还是单纯的？你不相信这是咒语啊？信你才怪啊！你知道海瑞波特要敌人警戒的时候是说什么咒语吗 ？Expelliarmus， 然后还有伏地魔的守命咒，就是好吧，开了吧，这个样子。他们的咒语是骗你的，你也相信啊？你的才骗人啊！我骗你干嘛？咒语嘛，是等到紧急的时候念出来救命的，当然是要越简单越好啊，要不然等到你想到，你的命都没了，懂吗 ？Common sense。可以来，再来。啊！试一试啊！拉面，我要吃拉面。我才不要！试一下，不要！拉面，我要吃拉面。Cross，push。我要除掉武田，我要打败黑化女孩，我要除掉武田，我要打败黑化女孩，我要除掉武田，我要再来，我要除掉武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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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要打败黑化女孩，打败黑化女孩，我要打败黑化那个女孩。你现在知道念咒语的要诀了吧？所谓黑猫白猫，只要能抓到老鼠就是好猫。喵。念咒语也是一样的，不管你是念拉面，我要吃拉面，还是我要除掉武田，还是我要打败黑化带剑女孩，只要是能激发和唤醒你内在的能量，那就是好的咒。如果刚才我说拉面，我要吃拉面，结果会怎样？难说。又在敷衍我，真的是很难说。同学，你要看你当时在念咒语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心口如一啊？如果你口上说拉面，心里在想拉面，那你肯定越打越饿嘛。但是如果你口上说我想吃拉面，但是心里在想我要打败黑化带剑女孩，那效果肯定不一样啊。Common sense。说了等于没说，你我不知道吗？你在耍我，阴险救活。我是用心良苦啊！哎，欲速则不达，听过吧？不止不达，还会走火入魔。我得让你欲速则达，还不走火入魔啊！我是用心良苦啊！啊？喵！中国剑术有1000年历史，非一朝一夕可以练成的。我现在就露一手给你们瞧瞧。想要练到我这样境界，起码要3、5年。3、5年？是没有这么多时间。这位同学，我知道你很喜欢剑术，不然也不会带把玩具剑来上课。可是，想要学有所成是需要时间的，急不来，没有人可以一步登天。我就可以。你那几招是耍得不错，但是不用3、5年吧？我看3、5分钟就可以了。你别说了，你既然那么厉害，就出来指教指教吧。哇！你是来踢馆的？你刚才真的想要害死我啊？你有死吗？学习的方法有很多种，这种刺激性的学法有事半功倍的效果。真的很刺激，不过是刺激到那个教练。看他口气这么大，让他知道一山还有一山高也不错。最重要的是有效。我刚才呀，觉得我自己好像在 Matrix 世界一样，把那些武功传到我脑里，哇，我就变成武力高手啦！别高兴得太早。为什么啊？我帮你速成，就像打预防针一样，有时效的。
每隔一段时间就要再打一次。你是说我也需要定期练习啊？没错，你不只要现炒现卖，你还要历久弥新。最重要的是，你要把你所学的融会贯通，达到信手拈来都是花的境界。不明白。罗架你吃过吗？有，我也吃过。罗架就是用虾膏把全部的东西炒在一起，既不同又统一，既杂乱又和谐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把各门各派的武功掺在一起，像罗架一样？没错。那怎样才可以炒出一个好吃的罗架？忘了，当你在炒罗架，却不觉得在炒罗架就是最高的境界。还听不明白？我大概明白，就是不要想那么多，自自然然的把一件事情做好。差不多这个意思。那要怎么达到忘我的境界啊？生郭林气功讲究松静自然，意气合一。修炼的最高境界就是无我。人在松、静、自然的状态下，才会进入无我状态，意气合一，与天地万物融为一体。你是风，你是雨，你是云，你是一粒沙子，一颗乳珠，一朵花，一片叶。呀，周姐，醒醒！小风，对不起，我以为我是善丽呀。抱歉，让你失望了。是我糊涂了。我一进门就闻到酒味。昨晚喝多了。如果不是喝醉，你大概也不会回来这里吧？冰箱里很多东西都已经过期了。你既不舍得把这里卖掉，又怕回来触景生情，他就那么让你难忘吗？你在简边第一眼看到他的时候，就应该把他给杀了。小妹妹，你没事吧？啊，你听到我说话吗？救命！救命！先生，快帮忙啊！帮小孩，快！那一刻，虽然我看不见，但是可以感觉他身上发出的光。
医生说孩子就回来了。那是一个跟他毫无关系的孩子，可是他给他急救，为他祈祷。得知孩子救回来后，流下开心的眼泪。所以，你不忍心下手，可笑！你妹妹是怎么死的？你是怎么死里逃生的？你都忘了吗？我当然没忘记。我等你给妹妹报仇，一等就是13年。你明知道是上狗主使的，却还跟他称兄道弟。上狗死了，他2个儿子就要抢回地盘，你就要说帮女儿报仇，可笑。没错，我也觉得你可笑。我忍了13年，是因为单狗的靠山势力太大，不能硬碰。你要杀，就杀单帅、单俊兄弟。单利亚从小就被送出国读书，跟他父亲、跟他2个哥哥不一样，就是因为不一样，所以才要杀。既然是邪门歪道，就别想坏足出好损。所以，在邪门歪道中，没有亲情，只有利益。我已经说过了，没有马上帮你妹妹报仇，是碍于形势。你以为我会相信吗？干什么？放开我！你是时候开魔眼了。你居然为了个女人，一个仇家的女人，不把我放在眼里。睁开你的魔眼，看看你是怎么被迷惑的。你同意吗？什么？你第一眼看到单利亚，就该把他给杀了。我当时如果杀了他，今天的我会比周德坤更狠毒、更没人性。单利亚一定很特别，所以才会爱上他。我没爱上他。你刚才以为我是他，那种发自内心的情感是隐藏不了的。我不配爱上他。我说过了，他的善良让我看到自己的邪恶。我觉得跟他在同一个空间呼吸，都是亵渎了他。那么说，我更是邪恶的不可饶恕了。单利亚是我杀的，你知道的对吧？但是你从来不问我，你恨我吗？杀他的不是你，是周德坤。所以你恨干爹？我更恨我自己。我错过了周德坤，我以为只要利亚跟我在一起，周德坤就会放过他。但是我错了，他比我想象的还要更心狠手辣。我也没想到他会派你来。我在外头等了3天，才等到你离开。又忘了带什么啦？
当时如果你在场，你会为了保护他而杀我吗？你说呢？手怎么了？没事。被那个阿琳塔给伤了？不是。阿琳塔，你已经不用操心了。为什么？他应该被干爹收服了。阿琳塔跟单君、单帅兄弟关系密切，会那么容易被收服？再密切的关系，在金钱面前也会崩塌。可是单家兄弟也不缺钱啊，他不会把你给出卖了吧？你口口声声的干爹，为了利益，随时都会把你卖了。走了，小凤，别再让他摆布你了。我这条命是他救的又怎么样？你欠他的早就还完了。小凤，离开他吧，跟我一样。你觉得我离开得了吗？现在连一只手机丢了你都能找到，要找到一个人有什么难的？你是他的亲生儿子，而我只不过是一个没有血缘关系的干女儿。你不用再为我叫屈了，我也不是什么好货色，而且跟我有牵扯的男人都没有好下场，说不定倒霉的是阿琳塔呢。该给大门换密码了。干爹，我照你指示，把阿琳塔的事告诉周姐了。那他有什么反应？他叫我离开你，不要让你摆布。那就对了。看得出，他是在乎你的。当一个人在乎另外一个人的时候，就是他最脆弱的时候。不，我不觉得他在乎我。我杀了他心爱的女人单丽雅。当时如果他在场，他会为了保护单丽雅而杀我。他当然会杀你，但是不代表他不在乎你。单丽雅虽然死了，但还活在他的心里面。他决心改头换面，当一个全新的周杰。可是这样的周杰还是很在乎你的，因为他真的把你当成他的妹妹一样。但是他的内心深处，心魔还在，只不过暂时被囚禁住罢了。心魔一旦被释放，别说是你，就算是我，他也会杀。黑白只隔一线，结局有何悬念？天机助我如愿，剑下闪而离线，鬼魅魑魅魍魉，看我真要出没，心中有真火，从来没怕过。我一剑平世间，邪恶落下你。